难受吗？大家好，今天给龙哥去打个吊瓶去，这感冒好几天了，吃药是一点用都不管，发烧、咳嗽。今天带他去找个诊所去挂个吊瓶去。我们这儿又下雪了，从昨天下午开始下，下了一夜，然后现在是上午9点多，还在下着。给你们看一下啊，下的小了。昨天晚上下的真是那种鹅毛大雪，特别大的那种雪花。我哥走路也没有力气了，饭也不吃。路上全是雪呀。这走了一会儿了，也没有看见有诊所，因为这附近比较偏啊，以前也没有去过诊所，也不知道诊所在哪。我从百度上搜了一个，结果到这儿也没有那个诊所。哎呀，咱也不知道哪里有。我再找找，再往前走走看看，能不能找到诊所，进去看看去。感冒。嗯。几天了吗？3天。3天了，你早上吃的没得？早上没。那我吃的。少吃呗，还吃。叫你38度，38度。嗯。龙哥早上也没吃饭，医生说让他吃点东西，打针打吊瓶的话，好点。我去给他买点面包啥的，他也不想吃，早上也没有吃。给他买个面包，买点牛奶喝。哦，我看看啊，有面包吧？就这一个嘛。就这一个都家。这真是小卖部，啥也没有里边，面包也没有。买了一根麻花，牛奶也没看见有。买了一瓶营养快线，凑合着吃点吧。针打了没？这输液输了快3瓶了，刚才又量了一下体温，
一下子又到快39度了，越输液那个体温嘛越厉害了。刚开始来的时候没输液的时候是38度，这输了3瓶子液，还打了1个小针儿，39度了烧的。5点了你就把热水喝上啊。晚上10点有水了，再喝上一顿。在那没早上吃下的你去丢的。去就吃丢来了后喝的。丢瓶打完了，我也等会儿再走，出了一身汗没法走。有牛筋面吗？没有。没有，那我上那个小区超市买去。吊瓶打完了，现在跟龙哥回家。往这边上走，从上午9点多来了，现在2点半了，打了4、5个小时，输了5瓶液，然后打了1个小针儿，然后又喝了2包那个布洛芬的退烧药，才把那个烧给退下去。刚才龙哥说吃那个牛筋面，刚才看到一个菜店问了一下，人家没有卖的。哎呀，下完雪真冷。龙哥现在回家了，我去我们小区里那个小卖部里边看看有没有卖凉皮的。龙哥说他想吃凉皮，看有没有卖的。现在出着太阳，还在下雪。这雪下起来是没完没了了，我看别下了，把这雪留着，到夏天需要雨水的时候下点雨就行了，多下点雨。现在这地里不需要下雪了。哎，凉皮没有了，买完了给买个牛筋面吧。看这雪下了多大，出着太阳还下着这么大的雪。给龙哥拌的牛筋面，弄这么大个盘子。行。拌了个陶拌西红柿。吃了。我天呐！看看外边这雪下的，那一会儿下这么大了，不知你们能不能看见？你看那边出着太阳，下着雪。这是闺女，她中午没在家，她自己煮了包火鸡面，剩下了我吃了它。你赶紧吃吧，那些都吃完。啊？把这西红柿吃了。哎呀，我不知道我感冒严重啥感觉。我感冒从来没，就是记得就那一次感冒最严重，那时候那是10几呀，17还是16、17，那时候在外边上班，那时候就那次感冒最严重，那是就是晕的，就快要晕倒的，就天旋地转，快晕倒的那种感觉。结果就去那个诊所里边，一量体温39度多，那是最严重的一次。然后就打了1个小针，然后就好了。从那之后，感冒要能扛吧，我就能扛过去；实在扛不了就吃个药，从来没有打过吊瓶。所以说，我体壮如牛，那说你身体壮如牛。你体质好。